大家看看我身后呢，就是一些年轻人，也是大家说的新农人，他们种的花，然后回到乡村呢再创业，就是说新的创业。现在呢，农村一般的干这个都很少。他们呢，这个大棚呢，总共有10亩地，是原来呢，他们农场呢。当时反正做没做好，或者是他们不想做了，人手不够，他们呢就把这个租出去了。这个10亩地的大棚呢，这个租金一年是3万块钱。他们租过来以后，然后就去做这些鲜花，把这些花呢进行，就是他们呢在外边买了种子或者买了木本，来进行培育。师傅，你干这个就是做这个，你总共有多少品种？现在大概300个品种左右。300多品。当时咋想起来干啥的？之前这边有个合伙人，然后他之前做这个的，然后我觉得这个行业不孬，然后他之前是在苏州做这个，然后我就把他喊到沛县来，然后包个大棚一起做。哦，这样能一起弄。他在那边做挣钱吗？还好，他那边也不是太挣钱，但是呢，我觉得他那边不挣钱，可能是因为花养的不太好，然后我们这边想着改进一下技术，然后能挣一点钱。这个市场行情怎么样？目前绣球花的市场行情还是挺好的，但是呢，我们今年这一季子养的不是太好，所以没怎么挣钱。哦，你说这个还是有风险的。对，还是有风险的。你这个投资大概这个周转金得投多少钱？粗略计算吧，大概20万以内吧，整个棚，整个连棚啥都算，所有都算上20万以内吧。20万以内。这样的总体讲，今年预期咋样？不会亏损吗？今年会亏损。今年的亏。对，争取说明年能不亏损吧。所以说这个市场还是有风险的。也得告诫年轻人呢，一定要注意，对啥呢？对这个市场有风险，入市要小心。这一定跟着这个有技术进行学习，绝对不能自己搁那钻研，搁那自己创不好就把你的本给创了，就没有了。是的，这一点应当得小心。你这平时病虫害怎么样？今年的病虫害就是稍微多一些，因为我们这边打药呢，就是可能频次掌握的不是太好，然后就病虫害多一些。你这一年得多少钱的药？大概4、5千块钱的药吧。4、5千块钱的药。你这里头是种子贵还是木本贵？木本贵，这边没有种子，都是木本。你说进人家的花做木本，然后进行培育。对。哦，这个就贵了。对。所以说呢，把别人的花进过来做木本，你要如果养好了，那没有问题。你要养不好的话，你看这连本儿可能要砸里头了。你这平时在网上卖？对。在网上售货情况怎么样？今年的情况其实还挺好的，因为我们是头一年做，本来就比预期的好，但是呢，我们没怎么出货，就因为我们苗养的太差了，然后我们担心出货的时候呢，会导致很多差评，所以呢，就是他们有订单的，我们也没怎么出。哦，是这样的。你这个养的不好，指哪是指的这个肥料有问题，还是指的病虫害有问题？病害、虫害、肥料这3样都有问题，全有问题。哦，还是技术问题。对，还是技术问题。那从苏州来的那个师傅，他为什么没掌握好这一点？还是南北有差异？不是有差异，可能就是技术不行吧。哦，还是技术不行。还得改进技术是吧？对。哦，是这一点。所以说呢，一定要有一个好的师傅。你因为啥呢？这个长期，你说我在网上学习或者我看书，那个可能就是给一层纸呢，人一点就破了。你可能得研究几个月，等你研究好的时候，钱就亏的差不多了，是不是这个原因？对，是的。所以说呢，一定得有好师傅学习，这一点咱总结这个小师傅给总结这个经验，就是大家一个教训。所以说我们要创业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是吧？是的。他这个再投资呢，就不算大棚投资，他们这个周转金呢投资呢，大概是10多万元。如外呢还得要有肥料，还得要有一些这些农药、种子。还有一些苗，有些直接进苗，还有一些花盆这些东西呢进行投资，它还得灌溉、浇水干什么的，这个相应来讲呢也是很费事的。但是给大家提个醒，这个市场有风险，入市要小心。刚才这个小师傅呢，我进行采访，他呢是
做好以后，现在培育的都很好了，花还是种的还不错的，总体讲还是可以。但是呢，在网上他卖也不是多挣钱，所以说我就给大家说呢，一些新农人呢，特别这些年轻人想创业，最好是什么呢？最好是你别错创，最好是到哪个地方，哎，我在外地，打比方你在江苏干，我到河北或者山东或者是河南哪个地方有干类似的，他们挣钱的，我到他那去学习，哎，到那学习你花不几个钱，你花个万把点，花个2万块钱，他即使折了，他也问题不大，你能亏起。你要一投10-20万，好那家伙都亏里头去了，那就亏大了。所以说呢，一定要学习，学习谁呢？学习那个挣钱的人。哎，人家呢一年打比方，我也这样同样干，我一年挣10万、20万或者30万或者50万，哎，人家挣钱，并且呢，你要是不能光听别人说，哎，有些网上他有时候他们说了有骗子，哎，他不挣钱，他说挣钱就挣你的这个学习费，有这些人。所以说呢，你一定要问，哎，一定他来到他说这个网上能卖10块钱盆，你一定上网上去找去，是不是能卖10块钱盆？这是一。第二，好不好卖，这个量能不能卖上去？哎，还有一个呢，它成本多少钱，你得算，这是一。第二个呢，你得上邻居周围去问，哎。家有黄金，人有灯城，你就问这周围的人，他这个干怎么样，挣钱吗？哎，是靠这个什么输出技术挣钱，还是靠养花挣钱？你一定要问好他。所以说，给大家特别些年轻人给讲呢，不想叫你们吃亏，不想叫你们上当，不想叫你们亏损，我就给大家主要是提醒这个。所以说，别动不动我就干什么新品种，人家都没有的，哎，或者上面领导一来一夸你2句，哎，人家周围邻居一夸你2句，你哎就觉得不得了了，你觉得自个儿不行了。但是呢，你实际亏钱，你等到你一旦亏了钱，没有一个人来给你填补，哎，到时候毁的还是自己。所以大家呢，在这方面呢，一定要注意。